铁头，嗯，我要是偷东篮板，你就把蛤蟆放里放书包里咋样？人家又没惹你啊。那谁让他上课睡觉老流哈喇子嘛？你睡觉不了，我都不恶心，人家才不恶心呢。呀，啥意思嘛？你是喜欢他吧？咦，不然胡说呀，他屁股那么大，你屁股不大，你屁股不大，你屁股不大，别光屁股瞎拉裤子。我给你投个五分球，看好了啊，高了，走。怎么整的？啊！你是哪个分上的？自立中学。瓜皮！人家娃们还都是上学呢。再试，再试。钱放哪儿了？我没带钱。没带钱哈？这什么？这什么玩意儿？你说话呀！说话是什么玩意儿？钱！不是没有钱吗？钱！啊！你等一会儿啊！还有你个胖子，你愣什么你愣？你怕什么？你怕？怕啥呢？你俩听好了啊！明天给我拿2块钱过来，听见了吗？是我，铁头，我日你妈！好，追你妈，追！雷哥，罗刚说要2块钱，咋弄啊？给个球。是星期天呀，马卫国，咋总你我废话多些？走。同学们，咱们今天开始欢迎新厂长，一会儿大家听着我的声音，跟我一块热情的欢迎。谁要是不顾劲不努力，我可找你家长。咋回事，铁头？你看看人家四环。端端正正的，
怎么见过你这么陌生？哎，欢迎欢迎，热烈欢迎欢迎欢迎！慢过，滚！哎，大号，我请胖子将闹事说给你们。喊大家一起喊起来！孙少平起步半天下，来到长官粮站，打润叶姐给他的公司寄的粮票，按照粗细粮的比例买了20斤麦片和30斤玉米。这一天，公司寄粮票可不是一小数字。啊？不要。算了。他当不了车间主任，就拿我撒气，看不惯他拍马屁股样子，一点尊严都没有了。他是把尊严都给了你。没事吧？咋了嘛？没事没事。姐，给我2块钱。不能给他们钱，大不了再让他们摆大胃洞。谁给他们钱？给你奶卖磨去。老大，不要废话。哎，你滚，走。上哪去？哎，去了你就知道了。过来一下。哎呀，校长，啥事儿？啥事儿？这是鸭场的娃，是分到你班，你多关照。啊，没问题，没问题。放心，放心，校长。那就好。啊。老师好。走走走走，去吧。新同学，大家一起欢迎他。这又迟到了，坐下，还不快点。老师，我来自我介绍一下。同学们好，我叫杨朵朵，我来自北京。安静。
干嘛跟踪我？我到底能不能走啊？我们家有万花油。其实也不疼，就是有点痒。你会弹吗？一点点。来吧。好啊，有黄土高坡没有？给你来个新鲜的。请绑起肩上，拔起自拔把，篮球连身，先三开始。回答，回答，那我问你回答。好，说实话，你得是喜欢杨朵朵。对，杨朵朵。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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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快！我新人。不行不行。
夹片。不看。李春来，你姐和她的事情你都知道了？她走出给我了我40块钱，让我交给你，拿着吧。你不要在这装老大，这本来就是你的钱吧？你爱要不要？这个红错是接的连皮。你要做什么？用你爸的公章。还要做什么？放手哥听会儿吧。好啊。拜拜，放心吧你。拜拜。你行吗？没问题啊。下雨了。来。
手伸出来。干嘛？伸出来。怕什么呀？谢谢，给你。轻轻的，我将离开你，请将眼角的泪拭去。漫漫长夜里，未来日子里，亲爱的，别为我哭泣。前方的路虽然太凄迷，请在笑容里为我祝福。虽然迎着风，虽然下着雨，我在风雨之中念着你。没有你的日子里，真甜。我会更加珍惜自己。没有我的岁月里，你要抛弃。你们说，铁轨的尽头是哪？很远很远的地方。我去过最远的地方，就是我姥姥家。俺们一定要扛出去，去北京，去上海，离开这个怂地方。我一定要当大官，我要挣好多好多钱。到时候，你俩就跟我混呗。是两口子不？哎，对对对。是，大夫，你看这不是介绍信吗？确认一下还不行？二楼坐这，副菜。铁柱的儿子铁蛋是他是小妹，你嫁过去吧。妈，那铁球他算个球啊，他是个傻子啊，不能嫁。啥不能嫁？不能嫁。姐，不能嫁。我家，小妹，花什么呢？花门票。Beyond， 你怎么还听 Beyond 啊？哎，我跟你说，新出了一个乐队叫黑宝，可好听了。嗯，这是 Beyond 乐队的门票，咱俩一人一张，到时候我带你去香港看。好啊。
铁头，铁头，揍些！啊？阿姨好。铁头没有时间，吃去去。哦。走吧。坐在路边街角，冷风吹醒。周总，往哪儿跑？我太不认识了。你输了。你觉得你跑得了吗？我要想跑，谁也拦不了我呀。可是我不想走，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其实我一点也不喜欢这个小城市，让我留下来唯一的原因就是你。下一个节目由马卫国同学给大家演唱。什么时候能放我们走？回去。事情交代了。交代什么呀？我们什么都没干。交代啥？这么多人把你带来个活的。我告诉你们，耍流氓就是犯罪。谁说我们耍流氓？我们是谈恋爱。你是学生，他是老师，这事都弄不成。谁说学生和老师不能谈恋爱的？你今年多大了？17岁。啥老师？勾引未成年是要坐牢的。
最后一次机会，交代不交代？来，你给我松开坐。同志，我交代，我交代，是他勾引我的，他勾引我。交代了不就好了吗？宗四化同学，您被录取为卫阳师范学院职业教育学院。老大，中专我也不去了，我陪你再补习一年。四化，你呢？我要回去问问我爸妈嘛。你看那怂样。叶巡案的通知书已经在半路上了。哎，铁头，你最近见着杨豆豆吗？见着吗？不知道。这段时间你上哪儿去了？死去了。行。我替你报仇。没一个有种的，有爱也不敢说，有恨也不敢说。我喜欢我让你说爱。记得我，一辈子都不要忘记，你听到了吗？啊！
没有别人，都是我干的。我求求你了，你救救我娃娃啊！他也是为了女子才，这他还是个孩子。那怎么了？杨厂长，你的娃是娃，我的娃就不是娃了啊！
爱情里从今以后完完全全把我遗忘，希望你珍惜自己，找到你的爱人。秋风阵阵吹，树叶枯黄，一片片地飘零，分手时候令人心碎，一分一秒的临近。由于伤势危险，著名香港摇滚乐队主唱黄家驹先生于今天下午四点钟不幸永远离开了我。温暖滋润我心灵，还有多少时候我能得到你的爱，还有多少时候我能活在你身边，还有多少时候我能得到你的爱，还有多少时候我能活在你身边。魏国，魏国，死花，欢迎马魏国回归社会。先在家待着，就这破地方能挣几个钱呀？我现在开的这家公司光为国家解决就业问题就解决多少，想当年92年我大学毕业的时候直接南下就捞到了人生的第一桶金，然后我北上开了我现在北京的这家公司。魏国，我告诉你，就在现在这个社会，你想做事吗？
行。想做事情，你就要敢于抉择。我跟你说，我现在回想起来，我当年大学毕业没去那个给我分的那个什么破单位，那就是一个牛掰的决定。你牛批的不是老大给你的？啊？你给我什么了？你给我女人了吗？那你给我钱了吗？铁头，我问你，我就问你，他给我什么了？他给了你小命。铁头，没事吧？子华，老大，啥喂？你还记得吗？白思华一转拍啥了？老大，你给他糖。姐，嗯，毛毛今年几岁了？虚岁九岁了。嗯，毛毛，叫舅。雪娃，嗯，来。爸，妈，啊，我想出去闯闯看。你准备去哪儿？春天有温暖。
恐惧紧闭的心愿睁开，没有身体的意外，再看清楚到你的精彩。大姐你好，我是推销清洁剂的。您看这款清洁剂的除垢效果特别强，擦完之后您可以闻一下，它的味道很清香，而且质地是非常温和的，不会伤皮肤。您看还可以吧？老板，不好意思啊。
以前学过舞蹈吗？没有，你倒是跳得挺好的。我以前是舞蹈演员的。只是有一次演出的时候从舞台上摔下来了，梦想就全摔没了。自己吃。认识你之前，我没想过结婚这事儿。认识你之后，结婚这事儿，我没想过别人。小姐，我们去楼上。您去楼上哪啊？捷运。啊，直行，然后直接上，走拐就行了。嗯，谢谢啊。为什么呀？年轻的时候有过不洁性生活吧？嗯，子宫病变，很严重的。
就那个小孩。哦，是他是吧？多多，来，过来，快快快，来来来，来，好孩子，快点走走，乖乖，他叫多多。多多。啊，多多。叫爸爸。叫妈妈。乖。真的是河马呀！多多不哭，多多不哭，多多不哭，多多弹钢琴。哟哟，重重重！红霞。起床了，五点半了，起来了，起床了，多多，多多起床了，快起床了，五点半了啊。你这用什么擦的？这么干净，能让我看看吗？你看。红霞，红霞，发财了！我们发财了！今天一下卖出50箱呢，50箱啊！这些都是你的，拿着。妈妈今天带你下馆子吃。红霞，咱们今儿不做饭了，走。走啊！
念这个。想把乙去点行者。爬上一个地球仪，走到东，再往西，环游世界不费力。好，我们快速念一遍。想把乙去点行，爬上一个地球仪，走到东，再往北。您念的是啥？上面明明写的西。红霞，红霞，咋了？红霞，红霞，红霞，你别吓我！红霞，你这是咋了你？都坐在路边街角，冷风吹醒，慢慢地伴着我的孤影，只想将吉他根部诉说伤心，就在这一刻想起梦思，也许高呼拉琴柔，也许高呼拉琴柔，也许。你们要推他去哪儿？都多久没有交医药费了？没有钱就……谁说我没钱？我有钱，我有钱！红霞，红霞，你别怕，有我在，有我在，我来想办法。卫国，干什么呢？你觉得我后半辈子值20万吗？
再来一次。错了，再来。怎么又错了？烦不烦呐？多多，你不能这么跟老师讲话。你们不乱管我呀？这样有满意了吧？实在不好意思。喂，铁头，你咋连微信了呀？嗯。哎，臭小子！哎呦，都是你的反叛嘛！哎，看看我的吧。哎呀。还是铁头有福气啊，我做梦都想要俩。四花，你现在也不张扬了？以前活得太捧场，大彻大悟了。我跟我老婆离婚了以后，我去了趟西藏，我在那边住了一段时间。我跟你们说，有时间一定去一趟，在那边待一待。那地方的天呀，太蓝了，那云白的。最重要的是什么呢？那地方它有信仰，我才感悟到这人活着为什么，就为了情。年轻的时候不长眼，老了拿啥话当年，对吧？太对了，来来来，咱碰一个，就为咱们当年干的那些傻事儿和莽撞事儿。干一个，来！你当年得是喜欢过杨朵朵。这都多少年了，你怎么又提起她来了？我是喜欢，不敢啊。卫国，你懂得我那种纠结吧？我跟你说，我当时拍沙威那小子那一板砖啊，我真不是为了你俩。我当时我真是恨透了这个沙威。把这个杨朵朵给糟蹋了。哎呀，人家那也是真情。那么快到我尿就是俺的锅娃他了，把我们车给刮了。是吗？我没有注意到。你这弄是干洗亏亏。你会说普通话吗？不要不要讲了，别两起矿里，快点。别废话了，拿两千块钱吧。啥？你得是敲诈。敲什么敲？好吧好吧，咱去看呀。哎，伟国伟国，铁头，坐坐坐，坐坐坐，坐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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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四花，你现在怂了。哎呀，钱嘛，喝酒喝酒。
什么朋友？好朋友。你能分清吗？低俗。你不喜欢就低俗了。那一整天听什么黑豹、唐朝、崔健，那都早就过时了。我们现在是主流。还有那什么 Beyond， 那是死人歌。你说什么？我说那就是死人歌，我有说错吗？混蛋！我知道你不是我亲爸。爸，如果你给我买把电吉他，我就陪你去看演唱会。